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正在天空自由的飞翔，是种什么体验？国外一小哥突发奇想，觉得在家睡觉不够刺激，想飞到天上美美睡上一觉。看热闹不嫌事大的好兄弟纷纷跑来助他一臂之力，7人合力抬起小床，打算送他上西天。不对，是送他上天。天涯之外，你是否还在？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小哥起飞的非常顺利，能在天空自由的翱翔，让小哥感觉无比畅快。为了防止自己睡过头，小哥还特意调好了闹钟，再戴上眼罩，裹上被子，进入美美的梦乡。真正意义上远离了城市的喧嚣，只剩下碧海蓝天和风旭日。风会带着他在天空四处游荡，小床也飞得相当平稳，否则没有任何安全措施，要是不小心翻个身，那就直接大结局了。一旁的毛绒小猫也有幸跟着他体验了一把自由飞翔的感觉。担心落地成盒的他此时正蜷缩在角落瑟瑟发抖。趁着小哥熟睡的功夫，让我们把镜头转到旁边不远处，两个好哥们正在一张小桌旁系着围裙，然后一股脑掏出餐盘、酒杯和不少食材。这是打算在空中餐厅就餐吗？你没猜错。只见小伙掏出点火器，将一旁的小火炉点燃，高空的风将火苗吹得呼呼作响。此时来上2串烤肉应该不过分吧？光吃烤肉还是稍显单调，把它做成鸡肉卷饼，再配上点小酒，那才叫一个享受。哥俩吃的是不亦乐乎，酒过3巡有点微醺，是时候回到地面了。不过这玩意要想平稳着陆，考验的是技术。虽然餐盘撒了一地，但他们总算平安回到了地面。另一边闹钟正好把小哥吵醒，打开眼罩一看，自己竟然在城市上方。小哥还以为是自己起猛了出现了幻觉，不过也是时候找个地方降落了。前面的沙滩就是个不错的选择，能不能平安落地就要看接下来的操作了。只见小哥一个漂亮的90度急转弯，成功来到沙滩上方，连人带床非常丝滑的降落在沙滩上，比前面那2位老哥可平稳多了。在哪里着陆就在哪里继续睡个回笼觉。也许是这次没有玩尽兴，第2天小哥又出现在空中，这次他把床换成了更小的沙发，依然是没有任何保护安全的措施。为了营造出在家的舒适感，他还换上了提前准备的休闲毛拖，并带上自家64寸的大电视。虽然天上没有电，但主打的就是一个氛围感，边追剧边啃最爱的小零食，简直就是天堂般的享受。不过如果一阵妖风袭来，这很可能就是他最后的影像。这次依旧降落得非常丝滑，不得不说外国人少真的是有原因的。